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？高音程度不仅媲美世界三大男高音之外，更在中国好声音多次获得人气王哦。你发质很好哎，好鼓励。没有北崩，其实开叉的都已经剪掉了。依照内蒙的规矩，摸到头发，摸到身体怎么样，就必须要嫁给人。是的，是的。找到先生了。这种类型的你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哎呀，这么帅。你不是也大学刚毕业吗？所以选择很多嘛。我也是，跟你同年纪嘛。可以的话 ，Yes I do， 那叫可以。可以可以，那就叫不可以。还听不出来？对啊。Mountain top 就该站起来，没有什么阻挡着未来。Day and night， 就你和我的爱，没有什么阻挡着未来。时候我记得是忐忑啊，对对的啊，我啊，红完之后就是他的嗨歌开始，嗨歌嗨歌嗨歌，然后他可以把他唱到啊，连我们主唱都不知道是谁，都以为就是以为是他的歌。音高来讲啊，他跟你是有得比的，所以今天我们就让他们两个这个好看，就在于要以其矛及其盾。夜夜陪着你的心压抑，要让你忘了孤单。现在上厕所还来不来得及啊？继张雨生跟信之后的卓一峰，有着独特高亢的嗓音，选一首我们大家都听过哦，屎了都有爱，屎了都有爱。这首歌你的普通话能不能标准一点？台语歌，新宝老康那对笙歌的鼓声落响。哎呀，这还真特。把每天当成是末日来相爱，一分。都没到泪水掉下来，不理会别人是看好或看坏，只要你勇敢跟我来。爱不用刻意安排，我凭感觉去亲相拥就会很愉快，享受现在，别也开怀就。
没有看到他唱这个歌，我那么了解，你一天能唱几首？几首？哎，能唱几遍？我觉得今天大家听不到第二遍了，对，扩大一点，对对对，太难了，这首歌真的是太难了，对。死了都要爱，不离离尽只不痛快，感情多深，只有这样才足够表白。死了都要爱，不哭到微笑不痛快，宇宙毁灭心。仔细观看的媒体的报道，11月24号演唱会可能吴启前先生喉咙受伤，没有办法，可能会延期。接着登场的是卓一峰，他将演唱《狗虾哪样》对抗张伟。我杀了娘娘，我的师妹恰恰。几个罗圈都被你唱到魂里面去了。谢谢坚哥。这个因为你自己没有把歌曲当作一回事的时候，你自己也在享受这首歌的时候，是最自然的时候。Enjoy， 很 Enjoy， 对。哎呦，好想听启前哥唱一下。对啊，来，好想，好奇怪啊。够了，要听买票，11月24号再去。漂亮，要不然现场都搞挂了，11月24随时会延期啊。哎呦。我倒赏这么久，没有办法合作一个，我考虑一下，针尖对麦，不是你啦，不是我的，我来选一首歌，什么什么？赵传也是高音的，是，我们不如选一首赵传的，好，好吧，赵传的最高音那，该不会是那一首吧？啊，我跟你说，他们男生哦，有时候什么歌都唱，就那首歌不唱，哪一首？哪一首？哪一首？你讲哪一首？我是一只小小鸟。Smoker 一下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呀。
算太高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哎呦 ，wonderful！ 新歌哇，这根本就是法拉利跟 Lamborghini 在飙车的声音，太舒服了。